全的宠物友善餐厅，吃饱才不废，是一个为毛孩与饲主量身打造的幸福天地。店内环境温馨舒适，设有宠物专属座位与游戏区，让毛孩们自在放松，不受拘束。餐点方面，不仅提供健康美味的人类料理，也精心准备了营养均衡的宠物餐。食材讲究新鲜与安全，让每一口都吃得安心又开心。吃饱才不废，不只是餐厅，更是让人与宠物共享美好时光的小天地。欢迎毛孩家庭一起来体验满满的温暖与疗愈。